今天我们很高兴可以邀请到 David 来跟我们聊聊 functional patterns。对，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好了。我的名字叫 Alice， 然后我是在美国执业了6年的物理治疗师。那我的学历是在台湾物理治疗的学士之后到美国念硕士，然后后来又多念了 Doctor Physical Therapy。那我稍微就自我介绍一下，我叫 Danny Hong， 姓洪。那我自己本身我并不是相关学系毕业的，我以前甚至是读什么建筑系的，完全没有关联性。但是我的健身史是从我的大学开始，真的可能以前大学的时候，大家就会想要追求说，我要有肌肉。我是那个时候我就非常热衷于训练。那我那个时候我可能大概练了2年3年左右的时候，可能旁边的人问我说，你怎么练得好像不错一样，就想要去跟我学。所以我从那个时候开始去稍微去教课，但还是教比较偏像 bodybuilding 啊，一些就是那种 deadlift、squat 这种的训练。那当然就是说我训练到一个程度之后，我就发现我好像缺乏很多知识，所以我就开始去学各种不同的一些系统。那我是到了2017年的时候才开始看到 functional patterns， 但一开始我并没有很认真的去学习它，是我练到一个程度有个瓶颈之后，我才去深入去看它之后，我才发现，这 functional patterns 是我想要的东西。所以我在2017年中的时候，我才开始去正式学 functional patterns。我从听 online course 开始啊，跟他看他的一个书叫 Power of Posture。在2018年2月的时候，就飞去西雅图去完成 Human Foundation Course。那我也在同一年的时候就成立自己的工作室，在高雄。从2018年到现在，所以我总共自己练了 Functional Pattern 大概8年。OK， 我想稍微讲一下我认识 Functional Patterns 的过程。好，我跟我先生那时候在读 Doctor of Physical Therapy， 当时我们2个都一起重训，然后他重训的时候就伤到了他的腰，然后在伤到腰之后呢，我们就有问一些我们学校的 faculties 或是 professors 说要怎么治嘛，所以他们就给了我们一些大家还蛮常见，就是比如说 prone press up 啊，去 encourage extension， 或者是很多stretching， 然后 core strengthening exercises。腰痛可能有减缓，但是它有其他的部分是没有好的。比如说，它有一些 radiating like shooting pain going down to his legs, and then he has this weird sensation at the bottom of his foot，就是他感觉说好像他走路的时候都踩在一个石头上面。所以他后来就辗转透过他的朋友，然后认识了 functional patterns，做了那个10-week course。一开始不是有 myofascial release 吗？他在 release 他的臀部的肌肉之后，已经困扰他非常非常久，就是脚底下感觉都踩着东西的那个不舒适的感觉，2-3个礼拜之后就不见了。就等于是之前他在跟 professor 问了很多问题，然后做了很多我们所谓的复健的运动之后，那些都没有帮助。那我有个问题，既然你们 professor 就是物理治疗职业的嘛，对，那他怎么没有先想到说做 myofascial release？ 因为我觉得 myofascial release 应该是个很 basic 的一个东西。但他们怎么没有想到？对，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因为呢，我觉得我们的医疗系统通常虽然说我们知道说肌肉是帮助我们人体去动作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部分，但是通常他们会很注重在joint mobilization，比如说我的关节之间的mobility 有没有好，或者是他们会很注重骨骼跟神经的部分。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医疗系统非常常会去忽略到肌肉的健康，而且其实就算有做 myofascial release， 也没有到做的非常深入嘛。今天有一个病人来，他腰痛嘛，通常你一开始是看他脊椎的活动的方式，去感受他每一个关节之间的活动度啊，去切入，而不会说一开始先去看他脊椎旁边的肌肉，是不是可以先从那边着手？我觉得这个部分是还蛮缺乏的。其实对于你们那个教授说的，就是那个 mobilization 嘛，对。其实这方面我算是同意的。我现在的话，其实我练到现在这个程度的时候，我也很少去做 myofascial release，变得越来越少。那一开始可能前期会比较多，但是当我越来越知道我身体要怎么去活动，要怎么去产生杠杆，我要怎么不同肌肉之间产生一个 anchor 的时候，我就不太需要去做 release， 因为我会知道说 OK。我这个地方怪怪的，或是我的客户，他这个地方一直都是紧的，那我可以大概去看他的身体，好去猜测说 ，OK， 他现在身体的张力被拉到某个方向去。当然，有些真的动作做不出来，我还是给他做 myofascial release，但是我也比较偏好就是说 ，OK， 我透过动作的方式去帮他调整，让他的张力从那个地方给
分散到其他地方去，让它那个卡在那边不会动的地方去动起来，让那个地方动太多的地方变得动少一点。但是我不确定，就是说，就是你们 PT 是种什么看法？对，所以在我们讲 joint mobility 这个部分，我觉得物理治疗师去介入，然后治疗的方式其实跟 functional patterns 非常不一样。我觉得物理治疗师对 mobility 这个部分比较像是被动的治疗，病人可能会通常是趴着，因为脊椎在后面，就趴在那边，然后他可能会做一些 posterior to anterior like mobilization， 去被动的让你的脊椎中间可能有一些活动，对这个部分其实也有一点争议，因为有些研究他会说，哦，你这样子就是压那个脊椎的话，其实它根本就不会动。我个人是觉得说，可能是因为你在提供了这样 mechanical stimulation 之后，你在那个部分整个的压力其实会有点改变，所以在这边做了一些局部改变之后，你在之后再活动，或者是病人在做完之后站起来，他一定多少可能会有一些不同的感受，可能会觉得比较好，或甚至有些人会觉得说没有。OK， 了解。你在讲 mobility 的时候，会不会比较看一个部位，而不会是看这个部位周遭的状况？你们的看法是怎么样？这个其实我觉得治疗师之间的变异度还蛮大。上课的时候基本上都会学说你要看这个人的整体，等于是我们也是会有posture 或者是 gait 的 analysis，但是真正在临床的时候，如果我举台湾的例子来说好了，如果你今天就是去一般医院的复健部，基本上你进去之后是没有空间可以去让你做 gait analysis， 对，因为它就是一间一间的，有点类似电疗嘛，布帘拉起来。如果你是美国的工作室或者是outpatient clinic 的话，是有空间，可是这就要看这个物理治疗师他本身有没有想要对于这个部分做一些 assessment，因为没有一定要，尤其我觉得 posture 多少可能会，但是步态部分没有一定要，也没有说有些人可能会很注重，有些人不会，所以这个地方变异就会比较大。了解。OK。然后如果是步态的话，通常他们除非是 running clinic 或者是骨科的诊所，他是特别去注重说，很多比如说有人在跑马拉松啊，喜欢慢跑的人，他可能特别会去做一个。就是有动态的影像的 analysis，但是大部分通常都是可能请病人从诊间走到走廊的底部，然后再走回来，你就用肉眼稍微看一下，基本上就是这样，然后打在那个病历里面而已。了解。我们常常在说 FPD 的第一原则是什么？站、走、跑、投掷。但是我觉得大家没有去仔细去思考说，这背后的机制是什么？为什么它会成为我们的第一原则？以为是跑跟投掷，还会停留在印象说它是一个专项。OK， 我慢慢的应该是开始有个同意，就是说身体它是有一个系统在。一个机制在去做一个相呼应，那我们要怎么评断这机制好不好？最简单就是回到我们的第一原则，因为我们每个人还是人，应该有特定模式去让我们执行这些动作。我们到底是怎么去驱动站、走、跑、投掷这些东西？而且跟站、走、跑、投掷跟我们其他日常做的所有动作、所有运动，它的关联性到底在哪里？那这个就是回归到 FP 的一个比较，它的 correct exercise 是怎么做的？这边就稍微提一下 FP 的 correct exercise 大概的概念是怎么样。我们通常在看一个人的时候，如果我身体要怎么去互相产生一个杠杆，就例如说我做一个基本的 T-spine extension， 好，我就站侧面，然后 T-spine extension， 那看起来好像身边动而已，对不对？但是相对应的说，其实我身体很多地方要去 counter 我的 T-spine extension。例如说，我需要一个 T-spine extension， 那我应该extension 是这样子，那我应该是有地方去抵制它。例如说我的腰，我不想要说 T-spine extension 的时候，最后变成就是我的腰椎去产生太多 extension，那我这边应该产生小小的 counter motion， 变成一个小小 posterior tilt， 我才会不要产生一个 extension。那这个对我们也就是一个leverage， 那从这个观念延伸到很多各种不同动作，也是可以说得通的。所以其实，在 Function Plan 里面，我们就是做了很多这方面的一些训练跟研究，看到我们产生很多各种各样的 corrective exercise， 其实就从这个最基本的这个 leverage 的概念去发想起的，怎么去调整这个人站姿，怎么去改善这个人的步态。跟怎么去改善这个人疼痛，因为我们可能会看到一个有疼痛的人，我们看，他这边方没办法产生一个 leverage，然后呼应到他这边的疼痛，不止一个人，可能好几个人都有类似的状况，这样子的经验下来，就可以让我们知道说 ，OK， 这个 leverage 的概念是很重要的。假如我先做个运动好了，我产生一个出拳，为什么很多人出拳就是好像就是很没有力量，而且要全身动作动很大？为什么有些人很厉害运动员，他只要动小小的，他就可以产生一个这个拳，而且是很有力量的。一样的原则就是你要怎么产生 leverage， 所以
回归到各种不同的族群，那个不是运动员，或者是到运动员，我们都一样都是人，就是我要怎么样去帮你去产生一个 leverage， 帮你改善疼痛，帮你提升运动表现。其实这就是我们在讲的第一原则。那这些 leverage 就可以，不管它还是可以回归到我们的 gait cycle。我们今天做一个 uppercut， 其实 gait cycle 里面有一点 uppercut。我今天做个脚踢，其实 gait 里面也有点小小的脚踢，告诉你它可能有点小小的 lateral flexion， 然后跟那个旋转 ，gait 里面也有。所以我们看到的所有东西，其实都可以看到 gait 里面有点小小的部分，因为我们 gait 就是个各种各样的时序会有产生不同的 leverage。那我们会发现各个时序里面，其实都可以呼应到很多各种不同的动作。所以我们会才说它是第一原则，它是我们的 first principle。因为从这 gait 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很多不同的东西。所以你要所有东西好，其实就回归到最基础了，你的 gait 要好的。我想要补充2个部分，就是关于人的步态这个部分，像你刚刚讲的，其实我们有很多动作都是从步态这个 movement pattern 去延伸出去的。基本上，如果我们撇除我们就是现代就是坐在办公桌上这种，其实不是很自然的这个活动以外，任何其他的活动，你跟你的小朋友玩啊，或者是你今天出去买菜、挑选东西、走路，这些全部都是跟 gait 有相关联的嘛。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你刚刚讲 leverage 部分，就是你今天做一个动作的时候，其实不是只有这个区块在动，其实其他部分要么就是它会被的这个区块一起拉动，或者它必须要去 fixate， 所以它提供 stability， 所以那个地方才可以动得正确。这个部分我们在美国的 functional pattern 讲的非常多，是在讲 tensegrity 的部分。对，没错。tensegrity 基本上就是中文讲的牵一发而动全身。对，你的身体所有的部位都是连在一起的，所以今天你在动一个部分，你其他部分一定会有相对应，不管它有动或没动，但一定整个系统都会有所影响。如果是以一般的医疗或者是一般的物理治疗的部分，就是我们大家其实都有学过说，你看这个人就是要看整体，你不能说今天这个病人来，我就是肩膀痛，那你就看肩膀。其实我们都有学，可是我们在看整体之后，第一个是你在看的时候，你可能看得出来有一些 imbalance 的部分，但是你可能不知道是什么造成这个 imbalance 部分。然后另外一个在你讲，就是我觉得我们对于步态分析虽然是有去看说，我们走路的时候可能有不同的 phases，比如说toe push ups 啊，或者是 knee swing、heel strike 这些，但是在这个以外之后，我们看了 gait cycle 之后，我们其实并没有学到说，你的hip 这个部分可能会有一些 internal external rotation， 就是你的脚可能会有 supination pronation， 或者是你的 pelvis 其实不应该有这么多 lateral shifts， 这些部分其实我觉得我们在学校是没有学到的。对，因为就是说我有看过，就是那个图，就是什么各种 face 那脚，而且几乎就只有下半身而已，对，只有单一平面而已。那我们实际上在看一个 gait 的时候，其实还有包含很多不同的项目，像你说的，我真的脚在踏地好了，我脚踩下去，那可能会伴随小小 external rotation， 那我在离地的时候会伴随小小 internal rotation， 那更不用说我在踩的时候可能会有点小小 pelvic shift， 还有小小 pelvic rotation。那同时我上半身要做什么事情，我可能在踩的时候我会有点小小的 lateral flexion， 然后我头有可能小小偏一边。那你看我可能这些肩膀动作，可能就可以 relate 到这个人的肩膀是状况什么样。或我先看这个人在跑的时候，这个阶段的时候他的骨盆状况是什么样，都可以 relate 到他的一些髋关节健康啊，或腰部的健康都可以看得出来。但我觉得这个很不好学。我觉得 functional pattern 它是提供给你一个学习的方法。为什么它会有设计 10 week online course 到 Human Foundation 到 HBS？ 它其实每个阶段都给你一个小框架。线上10周课程可能给你最基本的框架，就是 OK， 我的 posture 要怎么样站，然后我基本的要像走路，我往前走应该怎么走，像基本的 step press、roll step back， 你的身体重心摆动，它其实简化了非常非常多。那当你越学习越多之后，你会慢慢越来越清楚说 OK， 我要怎么去了解我的这个 gait。其实就算是现在好了。我也不觉得我很完全了解 gait， 但是我会在透过这样的学习之后，我就慢慢越来越知道说 OK， 我的 gait 应该是要长什么样子。我花了8年时间嘛，大概才可以到目前现在这个阶段。那另一个问题就是说 OK， 要怎么去了解 gait？ 你要了解 gait 之前是你要怎么去 correct 这个 gait。好，那例如说我今天走路的时候骨盆偏一边，那我到底要怎么把骨盆这个偏一边问题给解决掉？我可能骨盆偏一边伴随一些股骨的内转，那我要怎么把这个问题给解决掉？在我还没解决这个问题之前，
我不了解 Gate，因为我看一般人看可以看得出来说 ，OK， 它骨盆偏一边，拿膝盖插进去，那要怎么解决掉？当你真的实际上拿出各种方法去尝试之后 ，OK， 给它解决掉之后，才是你真的去了解那个 Gate，因为这中间过程真的非常非常的困难。对，你要去调整 ，OK， 我要调这个，混这边又要调，我要调这个，其实我这边也要先去调，有很多的步骤。当我真的把这些东西给 OK 做到之后，它的这个问题才会改善。那其实这个也是就是我觉得这 FP 课程去提供的一个价值，就是说它其实没有跟你讲很多东西，我先跟你讲几个概念。你真的要去学习 FP， 你一定要去实际去操作，然后实际去看问题，然后去解决问题，你要知道说 OK， 原来这些 technique 后面它背后藏有这些思维的，它只是给它非常非常简化给你而已。我觉得你刚刚讲的那个部分非常重要，就是 functional patterns 给你这个框架嘛。因为我在临床我看的病人的 groups 很不一样，对。所以今天如果我看这个病人，搞不好他根本连站都不能站，对不对？对。可是今天我们如果是要训练坐姿的平衡好了，有很多时候我也是用standing posture 或者是 gait cycle 这个部分去想说我要怎么样去训练他的坐姿平衡。因为我学了 functional pattern 之后呢，其实我就有注重到 OK， 他这个病人他的脚有没有放在地上，他有没有 ground tension， 他的脚虽然他是坐着，他没有要站，但是它的 posterior chain、anterior chain 它有没有 activation？因为如果没有的话，你没有一个好的 foundation， 没有一个好的 base， 你一直叫他去 reach， 或是你一直叫他去做其他的balance 的 exercise 是没有用的。那我这边就提供一个我的之前一个案例，那我有 po 在我的 Instagram 上面，我有一个叫 Kathy， 可能80几岁，她也是就是坐轮椅很难行动，她需要人家一直扶着去行动。台湾的 course 或那些课程有没有教说你要专门怎么针对这个问案？重点在于就是说你要自己去想办法。OK， 我现在原则是这样子的，那我要怎么去达到在符合这个原则的框架下去做训练？所以我那时候是怎么想 ？OK， 那我今天要怎么样让他脊椎挺好？OK， 我坐着也是可以练嘛。当然，天王的课已经讲很多概念。OK， 我的站姿要怎么站？不代表说你要真的给他站着训练，你也可以去想办法设计一些动作，在类似框架下或者类似的概念下去跟他做训练。抓着一个东西啊，让他可以稍微撑起来，然后稍微慢慢可以撑起来之后，那你有没有办法把手放开，自己撑起来？然后就开始变成一个 posture 的训练。OK， 然后这个越站越好的时候，你有没有可能扶着一个东西，好，帮我站起来看看？那可以站起来。然后就这样循序渐进，练习怎么站之后，可能再做一些小小的训练，例如说简单的 trunk flexion 和 trunk extension， 或简单的从扶着一个东西，脊椎挺好的，然后稍微站起来，也是可以训练的。我跟很多病人，athletic trainer 或者是物理治疗师，其实有讲过这方面的部分，就是他们可能也会觉得说，他们所做的运动也是循序渐进的，也是跟你刚刚讲那个是非常相似的。我觉得，因为我两边都有学嘛，我学物理治疗，然后又学了 functional patterns。functional patterns 给你这个框架之后，你真的去深入思考之后，去要求你的病人要做到某些程度之后，再开始继续往上推的这个部分，其实是跟一般物理治疗训练出来，我觉得这两个扎实的程度是差很多的。今天我们在做correctional exercise 的时候，有的时候看起来好像就是你没做什么。其实真的就是很多，就是你做了很多，然后对于你之后的 movement 会有很大很大的帮助。但是有的时候病人他不理解为什么你要做这些事，然后他反而会觉得说啊，你花了我1个小时，可是你都在做这么简单的事情。那个治疗师他看，那他就把这个病人架起来，然后让他在那边走啊，那他可能会觉得说，那我宁愿想要做这些事情。病人可能他不理解，其他治疗师他也不理解，不认识 functional patterns 的人。他会觉得说我们都有做啊，你刚刚讲的事情我们都其实有做。可是如果你今天可以来体验，或甚至就是买 online 10-week course， 它也有中文的版本。对。认识了之后，你就会发现其实真的是有区别的。我其实之前有跟其他也是比较高阶的 functional patterns 的 practitioners 有聊过，说为什么拿乌迪要对于其他的健身的方式有所攻击这样。然后他们说，其实采取这样的方式是因为他刚开始有想要用好好讲的方式，可是因为健身这个产业其实有很多巨头，那他们已经权力握在手中，所以他们并不想要有任何的改变，没有想要就是听他在讲什么。所以在他受挫之后，决定他要用这种比较激进的方式去引起大家的注意。我先讲一下我在台湾的经验。2018年刚从美国学完回来的时候呢，
其实应该说在那之前，我对跟很多健身界的一个大佬，台湾的，都已经有点认识了。那其中一个大佬呢，他就很希望说，OK， 你快点回来。他意思就是叫我帮他开课，这个背后代表什么？就是大家有时候有些人想分一杯羹。我发现健身界会有个现象，就是说他希望大家是可以提供一个免费的资讯，然后让我可以 mix， 然后可以创造一个新的话题。没有那么多人很在意在说我要怎么去 fix problem， 大家反而更在意的是说我要怎么去保持握有那个话语权，然后跟保持我的形象。我觉得这个是真正的主因，所以你会看到通常那种自我意识很强的人，他对的 FB 的反感也会特别的高。反而是有一些为什么最后我们吸引很多 FB 来我们这边 FB 训练的，都是一些日常上比较，我觉得是反而比较安静，然后会默默去观察的那一种，他反而比较容易被吸引。回归到就是说为什么会被攻击，跟 Nati 他为什么会比较有攻击，最后会比较有攻击性一点。第一个，他要保护他的东西。我们其实可以很明显看到，就是说。在健身产业，大家到后来，尤其是以前我在学各种系统的时候，大家都互抄嘛，就是随便创一个新的课程，然后就取个英文名字，再把那个英文名字的那个字首拿出来，这边 ABC 什么 system 什么之类的，就把随便给它拼个字。那后来我去上每个课程，都发现，什么都大同小异，大家都教一样东西。尤其是我上了很多 PE 课程，教各种的 assessment 啊，然后再教一些 correct exercise， 在地板上滚来滚去，单脚跪，然后肚子那边推来推去，呼吸这样子。后来发现，大家其实都做的就是大同小异的东西，没有个人是提供真正的一个比较 systematic 的一个方法去看待事情。现在function planner它另一个原因就是说，你要重新改变你看事物的方法，你要怎么样回归到一个更基本原则去看待整个事物，这个是很难，因为等于说你要把你原本的旧有思维整个全部改掉。那今天把我旧有思维改掉，比如是你今天是职业是已经做这个了，你已经做这个很久，你对你做的这个健身已经很有地位的时候，热忱的时候，今天叫你说 OK， 你做的这些其实是错的，对，不 sustainable， 然后长期下来对身体不好，那你看待事情方法可能这样是错的。今天这样子跟他讲，他一定会马上去反感，因为我记得我看到一句话就是说，其实每个人就像狗一样，我们跟狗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每个人都有领域性的。今天人家踏到你的领域的时候，你会像狗一样回叫，人也是一样。今天我踏进你的领域里面，跟你说 ，OK， 你做这个东西不好，好，踩到你的领域的时候，如果是很远的喊没关系。那今天有点提到说你在做的事情的时候，你可能就会开始发狂。每个人都是一样的。有没有可能缓和一点的方法去做呢？我觉得就是要慢慢的让大家的思维去改变。因为我没有发现，就是10年前大家在讲这个 rotation 或讲这种 deadlift squat 的时候，可能没什么在管。反正最近不知道你有没有近期看到那个2个医生。那个 McGill 跟另一个在讨论那个抗老化，就当然我发现大家开始慢慢有去发现说，我为什么要去做 deadlift？ 对，为什么要去做 squat？ 好像慢慢越来越有这个声音起来说，好像不太需要做这些。那我想慢慢大家比较开始有这个概念起来之后。然后第二个就是你也知道，就接下来 FB 会有很多 patent 的一些器材，让你的去训练就是偷不走的时候，我觉得它会慢慢的比较普及，它越来越普及这样子，就是大家比较有机会可以接触到。对，不然现在 FB 这样是很保护它的各个技术跟各个产品。像我们就是看过去的历史，一开始我们人类以为说我们地球是宇宙的中心嘛。然后后来有科学家出来说不是哦，就是我们地球好像是绕着太阳转的。那时候大家也非常反感嘛，因为其实有牵扯到宗教就权力的部分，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比较。你对于你这个专业你做了很久，或是你觉得说你从以前到现在大家都跟你说这个才是对，这个才对，可是突然间有人跟你说你从以前到现在学的东西不是对的耶，通常一定会有反感的反应出现。其实我自己也有，就是我刚开始接触到 functional planner 的时候，我也会想说他是谁啊？就是怎么可能出来，然后觉得说他自己比其他人都还要懂。所以我觉得现在大家能做就是尽量以一个开阔的胸襟。今天有这么多人其实已经受惠于 functional pattern 这个 training system，为什么会这样子？尤其是在美国有很多是已经看过整脊师、看过物理治疗师、看过 spinal surgeons， 所有的这些人他都已经看过很多专业的医疗人员或者是 trainers 之后，他的问题都还是没解决。然后他可能无意间在 social media 上面看到 functional patterns，然后他来解决了他的问题，或是至少让他不会说原本可能痛是8，变成说他现在可能是2之类的。如果你开阔心胸去认识他的话，我觉得对于你自己，或甚至如果你是医疗人或是治疗师或是其他的 trainer， 对于
于你的职业也会有正向的成长，因为你就是一个 open-minded 的人嘛，这样子其实你就是一直在学习进步的过程。然后就像我们刚刚讲的，你以前学的东西告诉你说这些东西才是对的，可是不代表它一定是对的。就像我们历史，大家也以为说我们地球是平的，或是我们以为我们地球就是宇宙的中心，可是后来发现不是这样。因为毕竟你是 doctor， 你是美国的 doctor，其实说实在，你可以靠这个名声，可以来台湾疯狂开课，然后去狠狠的赚一波。但是这边就是我觉得你很厉害，没有去做这件事情。对，因为再来说，人家会想要就是有这个 title，跟有这个学位之后，会想去做下一步是用他的这个学位去开一些可能课程啊，去赚。然后你最重要就是有这个地位跟这个名号。但通常有这个名称之后，假如说今天我已经学到 doctor， 然后最后我在那 promote functional pattern，然后会觉得怎样啊？你这好像对地位好像不太一样嘛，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很大一部分就只是纯粹地位上的一个问题，就是因为现在大家觉得社会地位说 ，OK， 你今天读到 doctor， 哇，那个很高的。今天只是读个没有什么人认证过 functional patterns， 然后也没有什么大学学位去认证，跟觉得不太确定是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部分的一个问题。大众对于这个东西的看法，大家不会看成果，他比较注重在你背后的这些，就是你拿到的 certification 啊这些，他反而比较看重这些东西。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之前 Naudi 他有分享一个 post，上面就是讲说今天。我也可以就是随波逐流嘛，可是为什么我今天要站出来呢 ？Against everything， 因为我觉得做对的事情对他来说或对我来说是重要的。对，我今天 promote 这件事情没有工作上或者是个人的利益的部分，可是我觉得今天如果我不出来跟大家讲说，这个方法真的比我之前学的或看过的真的有比较好如果我今天不出来讲的话，我会觉得对我自己的良心过意不去。对，有些人会，我觉得有一点甚至恶意中伤。functional pattern觉得说，这就是什么cult，就是你就是他就是一个 cult leader 啊，然后你就是一个关起门来，然后在里面不知道在做什么，然后洗脑大家，其实是没有的。如果你今天真的有去理解说这些很多在过去有这种 cult 的历史的话，你会知道 functional patterns 完全不是一个 cult， 它是一个鼓励你去自我成长，鼓励你去拥有 critical thinking， 鼓励你去解决你自己的问题，不是只有运动方面，解决你让你去真正的去正视自己内心的问题的一个 method。我觉得我还没有看过任何其他系统有提供这样的 structure， 让你可以 promote， 还有就是有这么正向的让你可以成长的这样的空间还有机会。对，因为我觉得就是像例如说 functional patterns 就提到这个，就是说我们不只是就是运动一个 comment， 从这个运动这个人开始，但是会发现我们也包含人的各种方面，例如说像你说的，就是我的心理，我到底怎么去思考，我是怎么去看待这个事物的，我怎么去看待这个，例如说我看待这个社会好了，等大家在讲这个社会常会纷纷扰扰，但是有没有人真的去思考这个是系统性的问题，而不是去专注在一个单一的局部的状况，然后包括就是可能会谈论到很多关于我们的语言。我们像例如说 The Tyranny of Word， 我也是看了 Naudi 之后才知道有这本书。我跟你讲 Tyranny of Word 这个东西就讲述说，我们的语言是怎么样是不精确，然后会产生各种的就是纷争跟误会这样子。对，就是如果大家有在关注 Functional Patterns 的Instagram account， 他其实会分享非常多他看的书啊。其实另外一本我还没有看，叫做 Why Zebras Don't Get Ulcer。他们 promote 的整个这一套系统，其实真的就是让你身为一个人类，在这个世界，第一个先开始去想说，我要怎么样可以让我的 movement 变好嘛？因为你的身体就是你跟这个世界可以 interact 互动的工具嘛。对。那在那样之后呢，它也有就是让你如何去思考说 ，OK， 那我今天动作越来越好之后，我可以做我想要做的事情。那还有其他的层面呢，譬如说，我跟我父母的关系，我跟我主管朋友相处的关系，或是为什么我常常会觉得很焦虑，这些部分，我觉得它都有提供一个渠道，让你可以去想办法解决你这些问题。身为一个人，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你有机会去认识这个世界，然后做很多你想做的事情，譬如说，你可以去爬山啊，你可以去运动，你可以打球啊，这些很好玩的事情。可是如果今天你被
你被你的身体局限住了，或是你被你的心理局限住了，那就是一个非常可惜的事情。没错。我觉得最后可以讲一个声音，谁应该要练 functional patterns？ 每个人都应该要练 functional patterns。functional patterns 不是只是一个运动的系统，它是一个让你可以变成一个越来越好的人的一个方法。我觉得我们就是真的可以就是讲这么多了，就是如果大家有兴趣，或者是你听过但你不知道那是什么，可以从 10 week online course 开始，或者是如果他们来这边有些问题想要问，欢迎大家来，就是 message 我也可以 ，message 我的 Instagram 之类的都可以。OK， 好，谢谢。不会，谢谢。Hi, I'm Naudi Aguilar, and I'm proud to announce the Functional Patterns 10-week online course. This course was specifically designed to show people how to exercise without all the pains and injuries that typically go along with it. Most people think that joint pain is an automatic with training, but that isn't the case when you know how the body is supposed to move in space. Functional Patterns as a system teaches you how to move in a way that distributes tension and pressure equally across your body, making your movements easy on the joints and ligaments, all the while improving your strength and functionality. When people feel pain, it's usually because their body is operating out of balance. A dysfunctional body has a dysfunctional structure. Joints get displaced, and as a result, a select few regions of the body are forced to create stability and motion and propulsion in ways they aren't supposed to. When those places can no longer hold the pressure, this is usually the point where pain begins to start to pop up for people. It's not until the forces are balanced on the body that the movement starts to become absent of pain. Over the last 15 years, I have worked to develop thousands of different techniques aimed at helping people deal with imbalances that cause joint stiffness, muscle pains, and overall movement restrictions. For this course, I filtered through every one of those techniques to establish a set of fundamentals in movement virtually anyone can start putting into practice and get benefit from immediately. What I do in this course is take complicated concepts that relate to human movement and anatomy, and I translate it into digestible format that can easily be learned. I'll teach you the hows and whys that really matter for training muscles in a way that creates strength and longevity, making things like joint pain and stiffness non-existent. When you understand these simple concepts, you'll find it really easy to see how they apply in your day-to-day, making it easier to get the mechanical changes you will get from this course stick for a lifetime. The Functional Patterns 10-week online course is your resource for developing the awareness you need to make fitness gains without all the pain. If you're tired of wandering around the internet looking for solutions to remedy pain, this is where your journey towards function starts. At Functional Patterns, we take the guesswork out of taking care of your body. Until next time, this is Naudi Aguilar at Functional Patterns, reminding you to train intentionally and not habitually. Take care.